上天对待女人总有分界线，阻隔在他和我之间的，是我无法摆脱的恶女。如果说天使和魔鬼的定义在一线之间，韩助理，我是你的耳，还是你的语？那越过红线，我会是天使，还是恶魔？我上钩了，这是你想要的吗？冯先生，我要的是你的全部。你才是那个魔鬼，那个囚禁我灵魂的魔鬼，那个让我欲罢不能的魔鬼。韩青，职业小三劝退师，常年在江城和淮城间往来，专门帮助正室挽回失败的婚姻，或是取得最大的利益。听说经你手的案子十拿九稳。准确来说，是3年以来从未失手。很好，你的手段我有所耳闻。你多花点功夫调查我丈夫出轨的证据，把柄越多，我的胜算就越大。殷小姐，你是想挽回还是离婚？离婚，我至少要他1半的身家。华金集团董事长身家近100亿，这样的男人加上你的要求，可不好搞定。我知道你的顾虑，他要让我净身出户，拿走我的一切。更何况，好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任何一个渣男。但我要的1分也不能少。3个月为期，你我各取所需。明天不用来了。
你怎么才来啊？不好意思啊，路上有点堵车，耽误了。行了，该交代的人事都和你说了吧？做事需稳妥小心。冯董最讨厌耍心机的人，不该问的别问，不该看的别看。华金集团不是什么人都能进的，更何况是总经理住的。给冯董做事最好当个机灵的哑巴。看来你已经上道了。走，这是总经理办公室。冯总好。冯总好，都去忙吧。冯董，这是公司给您安排的生活助理。我不需要，让他走。报道上说，冯先生为人谦逊，没想到这么目中无人。目中无人，不是吗，冯先生？像你这样的，华金一抓一大把，我凭什么留下你？走吧。我和他们不一样。只要目的正当，可以不择手段。就像冯先生一样。所以，您一定会需要我的。有脾气、有个性的女人，我喜欢。有实力、有挑战的老板，我也喜欢。赵露，带到办理入职。好的，请吧。对了，口红色号太俗了，下次记得换个色号。凤文，这边文件已经配好了，就等你确认一下。这里。高端的猎人往往以猎物的形式出现，而好奇心是一个男人对女人产生探索的开始。更何况，男人伪装的再好，也抵不过主动送上门的猎物。冯思前这个人城府极深，对待女人他戒备心很强。我只需要3个月。你确定？我确定。你怎么在这儿？等你啊，赵姐。谁是你姐？赵秘书，你每天日理万机的，给个机会嘛。不行，这可是最新款哦。也不是不行，送去吧。
谢谢赵姐。真漂亮。冯总，冯董，这是您需要签字的文件。怎么是你啊？赵秘书说他有事，让我帮忙来送。冯先生，既然您选择了我，就不应该无视我。你想说点什么？白花钱不用我，这应该不是你想要的助理吧？那你觉得我需要什么样的？起码是能帮到你的。会喝酒吗？当然。那今天晚上，让我看看你遇到麻烦会怎么解决。好的，冯先生。冯思前让你陪他谈生意，或许是他考验我的手段吧。韩小姐确实比我想象中顺利，不过别高兴得太早，那个人最擅长的就是玩弄人心。你放心，您丈夫擅长的，我同样擅长。那祝你好运。冯先生，跟谁打电话呢？我爸爸。黄总到了，进来吧。冯董，我真的是不能再待了，不是我不给面子，是你舅舅跟你岳父早就约了我。黄总身上的味道好特别呀，应该是血栀子的味道吧？韩助理对香味也有研究吧？略懂一二而已。香味可以判断出一个人的性格和喜好。那这么说，我的喜好韩助理都知道了。黄总身上的味道和这家新概念香薰的味道一模一样。这家公司虽然名不见经传，但是背后涉足诸多海外地产。最近您频繁接触他们，这应该是你下一步投资计划。冯董，韩助理不简单呢。那还不是沾了冯董的光。黄总，我想我们的合作一定要继续，因为我能带给黄总的，别人应该给不了。来，冯董，你真的是应该好好的感谢韩助理。啊，
合作愉快，来，合作愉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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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，敬你。韩青，既然你能闻香识人，不妨也帮我闻闻。冯董，喝完这杯，我就告诉你，我等着你的答案。乱花渐欲迷人眼，或许是香味太浓，或许是酒精太烈，呼之欲出的是最原始的欲望。欲望总是驱使男人主动发起进攻。今晚到底谁才是那个倒地的猎物？